小鹏 P7 这个内饰啊，说实话，我认为是非常亮，也非常好。后备箱不是自动开启的哈。有没有人会开飞机？向上，向下，向左，向右。太失败了。扫码投稿车主视频，领取福利。当时选择这个车的时候，预算是30万以内。当时考虑了几个车型，一个是特斯拉的 Model 3，再一个就是这一款的小鹏 P7，还考虑了一款奔驰的C 级，这3款车。最终选择这个小鹏 P7呢，就觉得外观比较时尚哈，各方面都比较吸引人，所以就选这个小鹏 P7。这个车我主要是上下班，偶尔呢出去玩玩，基本天天都用，反正每天呢大约都有100公里左右。我一般就3到4天一充啊，因为跑的比较多。反正我一直开到夏天的这个过程，反正是一般就是跑的话能跑500-600公里，最多到600，最少是520-30公里充一次电。这个车呢，反正是我认为的驾驶体验就是，首先是性能比较好，加速迅速。反应比较快，再一个就是比较智能，比较容易上手吧。1公里也就是从外边充电的话，也就是1毛7分钱左右，多不会超过2毛。从家里充电的话，不会超过1毛钱1公里。小鹏 P7 这个内饰啊，说实话，我认为是非常亮，也非常好。它比 Model 3这没法比，不在一个级别上的内饰。我认为是 P7 是完胜。小鹏 P7 的空间哈来说的话，我认为是我非常喜欢哈。后排呢够用，我觉得不错。小鹏这个出风口还是非常亮眼的，可以通过手触动双向上。向下，向左，向右，可以随时调节，这个非常炫，我比较喜欢这个功能。小鹏这个氛围灯非常好，可以通过手机调节颜色的深浅，有单色、双色可以调节，这个还是非常炫的。你好，小 P。嗨，我要去潍坊百货大楼。结果是第几个？第1个。好的。我选这个车的音响吧，也是单拿的，但不是最高配那种。但是我觉得这个音响效果已经非常棒了。这个公里是非常没问题的，实际跑的话，我认为还是性价比非常高，续航还是非常长的。车上的缺点的话，我认为啊，这个屏幕有时候黑屏，可能反应不过来。再一个就是倒车的时候略微的有点异响啊。后备箱不是自动开启的哈，还得是半自动，还是人工开启。这个说实话有点拉分儿。虽然去过济南和青岛，去过济南的那一次是单程200多公里，然后来回呢可能440左右，中间没有加过一次电。回来之后我又跑了100多公里吧，反正全程应该是行驶里程应该是能充100%的话，应该能跑550以上。如果是我再换车的话，首先我肯定要换新能源。我再换一个车的话，一定会选择 MPV。如果是纯电动，如果续航达到500公里以上的话，我绝对毫不犹豫选择。